那全国大选只剩下一个星期，大水灾也开始侵袭全马各地。那根据国家灾难管理机构，截至今天早上8点，全国有6个州属受水灾影响。目前灾黎人数已经增至1359人，其中雪州地区的灾黎人数就占了903人。目前，全国灾黎人数已经增至1359人，涉及雪州、槟城、吉打、马六甲、柔佛和吉兰丹。其中，在槟城，23个地区因为昨天下午一场豪雨淹水。大山脚、巴都礁湾、巴东埔20多个住宅区陆续传出水灾或积水。大山脚城市花园的2间房子后方也发生土崩，所幸没人受困。而在大山脚旺达花园后方的甘榜，一辆轿车在雨中撞进河沟，整辆车没顶。在靠近本南迪班布苏的河流，也有一辆 Hilux 轿车撞进河中，所幸2辆车内的人都安全逃出。这场水灾涉及的范围包括大山脚、巴都礁湾及巴东埔国会选区，几乎所有候选人都暂停昨天晚上的活动，包括讲座和拜票等，并冒雨到灾区巡视及慰问灾黎。共有117名灾民被安顿到威中县2间及威北县1间临时疏散中心。宾州首长曹观友今天早上也特别到疏散中心巡视慰问。而在马六甲，昨天傍晚的暴风雨造成亚罗雅野数个干榜淹水，数十名灾民移往临时疏散中心。国阵亚罗雅野国席候选人沙里尔韩丹及马街在野州议员魏喜森也连夜探访灾区和慰问灾民。森美兰方面，从来没有发生过水患的龙兴山三岔路口也遭遇水灾侵袭。昨天的排水沟因为无法及时排走雨水，导致雨水溢出路面，所幸傍晚7点停雨，雨水并没有流入店里，让商家捏了一把冷汗。而在宁宜市区，则因为河水暴涨而发生水灾，目前河水已经开始消退，不过非常缓慢。吉兰丹蓝斗班让的歌乐河水位则已经达危险水平，截至今天早上11点，丹州已经开启3个疏散中心，灾黎人数达323人。雪州方面，截至今天早上8点，启动了8家疏散中心，共收留了来自217户家庭的903名灾黎。受水灾波及的地区来自巴生县和瓜拉雪兰莪县。目前，瓜雪一带的雪河水位高至7.8公尺，安南河则高达2.3公尺，处于危险水平，而且仍有上升趋势。而在乌拉港，今天下午的一场暴雨也导致多个地区出现闪电水灾。乌拉港州议员王诗琪已经即刻联络相关单位，以尽快采取行动对症下药。